我准备些果子过冬，容易吗？我叮叮叮，我要把它叮得紧紧的。两位兄弟，这么多果子可以分我几个吗？难道是你们帮我准备过冬的食物？这么多果子，先搞几个尝尝味道。啄木鸟牢牢地把果子钉在树上，想吃几个果子也不容易。小松鼠，你想吃我的果子门都没有，我叮叮叮，叮到你拔不出来为止。哦豁，掉了一个。小松鼠就送你一个吧。小伙伴们，快过来开家庭会议了。俗话说得好，想要果子不会丢，家里保镖一定有。为什么老六在家做保镖？我也想在家做保镖，多轻松啊！嘿嘿，我就是老六，有我在，果子不会丢一颗。有我老六在，你也刚过来偷我的果子。我打你屁屁，啄你的耳朵。你的皮真厚，还不走？完蛋了，今天失职了，果子被偷了。我的妈耶，好厉害的老六！看看我的尾巴还在不在？